有一种成功叫做靠自己，我们没有显赫的家世背景，只有坚强不屈的背影，我们没有用之不尽的财富，只有脚踏实地的奋斗，钱要靠自己挣，路要靠自己走，苦要靠自己尝，是要靠自己扛，人生一路艰辛一路艰苦，自己的难处只有自己最懂，自己的委屈只有自己感受，别人永远都是外人，也不会替你疼痛。人活一辈子都不容易，每个人有自己的路要走，有自己的泪要擦，再苦再痛也不能止步，也不能认输，因为没有人会替你负重替你前行。每个人的背后都有着无法言说的艰难，也都藏着别人看不懂的辛酸与痛苦。不要依靠朋友，朋友也有自己的难处，不要依靠父母，父母也已经垂垂老矣，能够陪伴着你走一辈子的人也只有你自己。生活要继续，要靠自己努力，人生最棒的三个字就是靠自己，没有钱自己赚，只要踏实肯干，没有房自己买，总会尽快实现。当你习惯了坚强，也就真的坚强了。当你习惯了独立，也就无为无惧了。做人当自强，自己强比什么都强。努力赚钱，那终来的绝对是尊严，绝对是脸面。靠自己的人永远有底气，做自己的人活得有骨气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